Hello， 大家好，我是刘嘉老师，今天要来跟各位分享就是非常好吃的年节伴手礼南枣核桃糕。那今天做的是宫廷御用非常顶级的版本。那老师今天使用的呢是这一款寒天和三盆糖枣泥馅，寒天和三盆糖枣泥馅，这个人就是老师本人，对。然后呢，今天的食材有什么呢？我们今天的食材会使用到寒天和三盆枣泥馅啊，一公斤就是这样一包。然后呢，搭配水麦芽，水麦芽是85的水麦芽。然后呢，我们的重量是400公克，以及呢黑糖或是红糖都可以，然后是使用100公克。那为了提升我们枣泥馅的香气呢，所以老师有加一点点 vanilla， 我有加一点点香草夹酱在里面。那给各位看一下。那这一锅里面有什么呢？有水麦芽，然后这个 vanilla 香草以及黑糖或是红糖都可以。那这里我会比较推荐用黑糖或者是红糖的原因，是因为它比较偏向属于原始的糖分啊，没有过多的精致化。配合上啊，也是用和三盆糖，就是用原糖制作的我们的枣泥馅呢，我觉得风味搭配还是非常好的。好，那顺便来教各位啊，怎么开这包枣泥馅。像这样子，我们把枣泥啊打开来，然后上面这边我们看到我压出一行线了，然后我用剪刀像这样子把它剪开来，剪开来之后，对不对？然后把它打开，打开之后先让空气进去啊，不要用手挖哦，再继续用剪刀把这个后面这个背部呢把它剪开来。我怎么感觉今天像在杀鱼的？像这样子剪开来，然后旁边呢也把它剪开。各位你们看一下，是不是很轻松？很轻松的就可以把我们的枣泥馅啊取出来了，就不用像以前那样子，很多人都会用手去挖，其实不用，就像这样子，然后把它放在我们的锅子里面。喂。好 ，OK， 那这样子，我们全部的材料，像这样就可以准备来煮南枣核桃糕了。然后核桃的部分呢，老师有放在烤箱里面，让它先保持温度。老师今天的核桃量啊，我是使用350克。那如果喜欢核桃多一点点或少一点点，你可以自己再做增减。那我核桃的烤温呢，是用120度啊。烘烤差不多15到20分钟，我会希望是烤出来是属于脆脆的核桃，不要说里面咬起来还是软软的，这样我们糖果做出来里面的口感软软的，人家会觉得好像放很久比较不好吃。好，我们要开始煮了哦。好，来加热了，这样画面应该是没有问题的了。老师今天呢做南枣核桃糕的话，我会从一刚开始煮糖啊，煮到最后，然后还有拌入核桃糕拌合的过程。那今天这个分量呢，我们在业界啊，我们是说使用这个叫三斤糖盘，三斤，那也有人叫2.5斤都可以啊，反正就是比较小型的家庭规格，大概三斤糖盘这样子。这个网络上啊，你搜寻关键字都可以找得到这样子。啊，如果是专业人士，可能就会做到5斤糖盘了，就是量会再更多一点点。好，那这边让它加热啊。其实我一般加热过程中，我不会急着去翻动它，为什么呢？因为它就还没有沸腾啊。我通常会等到我们的那个水麦芽稍微有点沸腾状态之后呢，我再会去轻轻的翻动我们的枣泥馅这样子。啊，如果有时候枣泥馅吼，就是你会觉得不好拆开啊，你可以看一下老师刚刚那个拆开的步骤，应该是不会太难。就是我们先压一横嘛，然后剪开之后背部再剪开，它就可以很轻松的脱落出来了。好，然后像这样子，底部有点沸腾啊，我们就可以拌，像这样子，把黑糖或是红糖呢，跟我们的枣泥馅呢，慢慢的混合在一起。请注意哦，这个在拌合的时候，这把一定要耐热刮刀，或者是用木匙，因为如果你们用不耐热的话，可能煮到一半啊，那个刮刀会越煮越短，因为为什么？因为它会融化掉，所以只要特别注意哦。
那之前也有学生在询问说，他想要用蜂蜜啊来制作糖果，不是说不可以啊，只是因为蜂蜜是属于转化糖嘛，那它是属于液态的糖分，所以它煮出来的糖果啊，容易会比较软，也比较黏一点点，所以我觉得效果可能没有那么好。那用蜂糖也可以啊，但是蜂糖吼，我会建议啊，有两种蜂糖，一种是液态的蜂糖，另外一种呢是蜂糖粉。如果真的喜欢做糖果的同学想要用蜂糖的话，我会比较推荐使用蜂糖粉来操作这样子。然后这边就是慢慢拌，慢慢拌，把那个枣泥，还有已经融化的水麦芽，还有我们的黑糖、红糖混合在一起。我跟各位保证啊，在家里面制作糖果是一件很舒服的事情，因为你看我们使用到的材料啊，都是非常天然的，而且黑糖啊，在加热过程中啊，会不断散发出那种浓郁的蔗糖香气，非常迷人，是我很喜欢的糖分之一啊。像这样子，我们就慢慢拌，把那个糖浆、水麦芽糖浆跟我们的黑糖以及我们的枣泥馅混合在一起。那如果家中啊没有 vanilla 没有香草的同学也不用担心，香草可以不加的，香草可以不用加，它只是一个提升风味的一个香料，不加是不会怎么样的哦。不要因为没有香草就不制作了哦，蛮可惜的。之前有一些同学在问说啊，就是我们自己在做糖果啊，为什么做出来有时候效果不是很好？那就是因为啊，糖果其实是有一个固定比例的，如果我们随意去跟动它的比例，却不了解到食材特性的话，很有可能做出来的性质啊，就会不如预期啊。请帮我准备一小碗的冰水，我等一下要测试那个糖果用的冰水。对，然后这边在煮糖的过程里面呢，我先请我朋友帮我准备一小碗的冰水，因为等一下老师会用滴落法来测试我们糖果的那个软硬度是否为正确。其实很多人会问说啊，就是我们煮糖果啊，可不可以用温度计量？我这边跟各位分享一下，如果是今天呢，我们在大型工厂制作的话呢，我一定会用温度计量。那为什么教各位我会选择用滴落法呢？因为大家看一下这个分量，这一锅分量，这个分量实在太少了，有的时候用温度计量啊，可能没有到那么准确。不过呢，如果各位想要了解到正确的温度的话，老师这边在煮的过程中有一些时间跟各位做分享。我们一般煮南枣核桃糕啊，这种糖果的话，它比较建议的温度啊，就是煮好的温度啊，一般会是坐落在差不多113度到118度之间。那这个状态呢，对于糖来说啊，是呈现一个比较柔软的状态。它如果滴落到那个冰水之中啊，糖已经有一点点开始会有就是成型，但是还是属于软糖的状态，哦。所以我们一般煮南枣核桃糕啊，如果是要量温度的话，会量到113到118，这边就看我们自己的喜好，还有啊就是材料设计上面的一些差异。例如说我这边如果是配方是标准，以老师这个配方来讲的话，我通常会煮到113到115之间而已。为什么？因为我自己吃南枣核桃糕，我觉得都是家人嘛，或者是小朋友要吃啊，我不会设计到很硬啊，所以我大概煮到113到115就可以了。可是煮到113有没有缺点呢？也会有缺点啊。例如说，我们当然一般季节都是冬天嘛，在吃糖果。可是万一你今天夏天也想制作糖果的话，你就会发觉到，如果只煮到113啊，它虽然可以做糖果成型，可是，在常温的状况之下，比较容易就是无法定型，会有点软软的这样子。好。那这边呢，煮了一些时间，差不多5-6分钟左右了。你可以看到有没有，它已经逐渐
逐渐材料都融合均匀了。那这边我们在炒糖的过程里面就是一个比较吃力的过程，因为啊，你要不间断的一直去搅拌它，像这样子，让它的热度啊可以均匀化，热度可以均匀，热度越均匀呢，我们糖煮的速度就会越快。那如果说在家里面一个人煮累了怎么办？建议各位你可以转小火，然后速度稍微慢一点点，这样就比较不会那么累了。可是通常我自己煮啊，我会习惯用中大火，因为这样子我们比较熟练嘛，煮的速度会比较快一些些。还有啊，如果使用不粘锅啊，说错了，如果说你们的锅子会粘黏啊，你就会发觉到煮我们的南仔核桃糕会比较辛苦，因为它底部会有一直粘黏的现象。那老师现在设计的这个南仔核桃糕的配方啊，它主要是依靠糖，注意听，它主要是依靠糖的凝结度啊来制作糖果。其实糖果种类有非常多啊，有的糖果呢它是用淀粉的凝结度啊来制作成糖果，那有的是用糖的凝结收缩力来做成糖果。我们今天教各位的传统的南仔核桃糕呢，它其实就是用糖的部分啊来造成这个现象。这个加热的过程里面呢、啊，我会建议啊，就是可能家中如果有小朋友的话，可能要离稍微远一点点，因为其实这个锅子持续加热个差不多十几分钟啊，是很烫的。如果自己在家制作的时候要特别小心，尤其是像这个锅子如果比较大，你们可能要戴个手套会比较安全一点。然后这边煮到一半，如果我要整理这个刮刀，刮刀会黏黏的，要怎么整理？在整理的时候呢，我会选择把火稍微转小一点点，然后呢，准备另外一把刮刀，像这样子，有没有？这样子就可以把下面的刮刀清干净。好、啊，这样就可以清干净了。然后继续来搅拌。那我这边火再开大一些些。刚刚那个冰水的，借我一下。好、啊，感谢哇，好精致哦。老师今天直播的场地啊是在宜兰，对，我今天拍影片的场地是在宜兰，对，我在宜兰那个三星的凡妮莎工作室。如果各位有机会来宜兰玩的话，哈，也可以网络 Google 一下，就可以找到这间隐藏在深山里面非常隐秘的一家高级甜点店。好，那现在呢，我已经闻到香味了，我要稍微测试一下。测试的时候建议各位啊，那个火先关掉，因为啊，如果你火没有关掉的话，底部很容易就是烧焦，那烧焦就完全没有拯救的机会了。好，我们像这样子测试一点点，好，像这样子测试一点点，我们把它放到哪边？放到冰水里面。好，冰水里面，我放到冰水里面呢，我一般会等个大概两分钟到三分钟啊，等那个糖果降温，等那个南仔核桃降温之后，我再用手去触碰看看。看它的软硬度是怎么样。哎，那个核桃帮我拿过来了。跟各位讲，回家做糖果啊，绝对有办法练好你的肌肉跟体力的，真的。而且不管你今天天气再冷都会流汗，像老师今天在宜兰这边拍影片啊。这边只有十几度而已，我们还是一样做到汗流浃背的。配了。好，我们的南仔核桃糕做完了，给各位看一下，这个是刚刚滴落法测试的软硬度，我把它拉开给各位看，你看像这样子，有没有？这个软硬度啊，就是 OK 的。然后建议各位啊，你那个滴落法的那一份啊。枣泥啊，你最好试吃一下，
哎，这个水是可以喝的冰水哦。嘿，我们试吃一下，会测试什么？测试它的口感是不是我们想要的？如果是我们想要的，那我们就可以把核桃加进来了。那老师今天熟的核桃是350克，那有烤熟了。那烤焙温度呢是120度，烘烤的时间呢差不多是20到25分钟。不过实际上还是要看核桃的大小，你要自己去判断一下。那我现在火已经关了哦，我火已经关了，因为我已经煮好了。然后我就把核桃跟我们的蓝藻馅混合在一起。我们觉得这个看别人煮得非常快。好 ，OK， 像这样子，我现在火是关掉的，我现在火是关掉的状态。好，给各位看一下。好，那这样子，蓝藻核桃糕就完成了。然后接下来呢，下一个步骤啊，就是我们会把它移到哪边呢？我们会把它移到糖盘上面。糖盘上面呢有两个方式，一个是可以准备不粘布，或者是准备那个油性的烘焙纸，它糖果就比较不会粘了。那因为老师希望东西可以反复使用啊，所以我今天用的是这个不粘布，然后这样铺上来。好，行吗？那这样铺上来就可以把糖果可以一口气全部加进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体会到不粘锅的好处，它完全不粘，但是它很烫，所以不要摸。好，然后呢就是把这个糖果呢往四边慢慢的把它压压压压压压，把它压平均。那这个时候由于它还很烫啊，所以尽量不要用手。那如果你们觉得这个上面有粘，你要怎么处理呢？刚刚讲过，就是准备另外一把长刮刀，像这样子清一清，有没有看到很快就掉了。这算是一个小技巧，我会习惯像这样把那个藻泥线这样拍一拍。一方面呢，如果里面有空气的话，可以都被我挤压掉。糖果里面如果没有空气啊，保存期间会比较长。这边有擀面棍吗？感谢我一下。好，擀面棍，谢谢。然后没事，不用，我等下有一张那个油纸。好 ，OK。那这边呢，我平均把它压开的，我拿起来给各位看。我要戴个手套啊，因为这个其实是有点烫的。可以，给各位看一下。现在我把它铺均匀而已，还没有平，你们看到？那怎么让它变平呢？像这样子，好，怎么让它变平？再准备一张不粘布放上来。然后使用擀面棍，上下擀开，这样子，这样子就可以把我们的蓝藻核桃糕啊擀平均了。那如果说你们怕可能擀的没那么平均怎么办呢？还有一个小技巧非常好用，就是呢回家准备一个平盘，然后在我们的糖果盘上面像这样子压一压压一压，然后它就会变平了。然后老师给各位看一下，好，像这样子我们的蓝藻核桃糕就完成了。然后这边呢完成之后，
我们就要等冷却才能切了，等冷却才能切了。好，那今天的影片就要教学就到这边了。如果喜欢老师的影片的话，欢迎订阅老师的 YouTube。对，然后呢，如果想购买馅料的话，链接里面有汤马斯应援团，还有订购链接在最下面。对，花纹里面都有配方了，不用太担心哦。好，我是连娜老师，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谢谢大家，拜拜。